感觉是有人用过，差不多20次。打下去。我每一年呢，从鸡年开始到现在呢，我都会写一首生肖为主题的新年歌。那今年到虎年嘛，所以我们就要写一首关于老虎的歌。我一直在想老虎要写什么，可是我觉得大家比较熟悉的老虎的歌就是两只老虎，两只老虎跑得快，你知道吗？所有的小朋友都会唱，所以我就想要改编这首两只老虎变成虎年的新年歌。那这首两只呢，主要是在讲说这两年疫情很严重，然后我们大家都不能出门，然后很多事情都不能完成，很多梦想都不能够实现，所以在这个老虎年的时候呢，希望一切可以否极泰来了，希望疫情赶快结束，让我们可以走出去我们生活的框框，去接触这个世界。是我们两只老虎 MV 的拍摄，那祈求地藏土地公保佑我们今天一切顺利，希望今天圆满，谢谢。之前很多人都知道嘛，我在网络上就会拿出老虎水，然后喝了就可以乱讲话嘛，那讲话就不会有事情嘛，对不对？这首歌就在讲说喝了老虎水后表露的一些心声，然后把我们的一些时局、一些事情，还有这两年所发生的事情，透过我的歌唱出来，然后是一首很 chill、很 relax、然后 hip hop 很酷的一首歌。就是厕所的部分，然后突然间发现有这个道具在这里，感觉是有人用过差不多20次，感觉是人家的爱人、拿人家爱人来拍摄，真的没有礼貌。那我们来这里拍的呢，就是因为我们宅在家太久了，就是因为疫情嘛，很多人都在家里面没有办法出国，没有办法出门，所以呢，这个我们在拍的就是网络上很多那种转身丢东西，可是东西都会丢进垃圾桶啊，就是不看，在 NBA 里面叫 No Look Pass， 就是不用看就可以击中目标这样子。所以今天我们会拍很多这样的镜头，非常紧张。为了拍那一镜到底丢泡面的，我们大概买了36箱泡面，在家里苦练了2个半月，然后每天这样丢，这样丢，这样丢。然后可是我们不要浪费食物，我们都有在吃泡面。然后有时候请整条街的邻居吃泡面，然后我们一直练，终于今天拍成功了，真的非常感动。然后还有今天我们除了丢毛巾跟丢面之外，我们还有丢糖啊，丢矿泉水，然后还有丢那个洗碗勺子，对，我们丢很多东西。现在我们今天拍呢都是很快，都是一 take 就过了。一拍就过了，因为我们平时在家苦练滴水穿石的精神，就是我们一直在练，一直在练。你现在一拍，我就马上可以做给你，就比马戏团还要厉害。就是你们不要羡慕我，不要仰慕我，我不喜欢人家那么喜欢我。我们这种人就是平时就比较低调。你这一拍，我就马上可以做给你。我这应该是算我 MV 里面最贵的一支 MV， 因为这支 MV 我们主要请到了北韩的领导人金正恩先生，特地从北韩飞过来隔离了14天过后，再跟我们一起参与拍摄。然后还有我们来自中国的姚明，他现在已经退休了，可是他退休了在家里就没有事情做嘛，我们就打给他，就问他有没有空，然后就特地飞过来台北。所以平时我们一起打篮球了，打了几天过后就请他一起来拍 MV 这样子。然后还有来自新疆的朋友，因为新疆这两年很红嘛，所以我们要拍一个新疆的代表来参与我们这支 MV， 所以我们就请来了新疆最美的风景，就是迪丽热巴小姐，就特地这次从新疆飞过来，还带着一些棉花过来分给我们大家做纪念品，然后非常有心。然后这次还有一位也是退休的，比较有空的，就是我们的赌神先生，因为他最近比较少赌博，平时都在香港啊休息退休的日子，然后偶尔会拍一下电影，可是最近看他比较有空，我们就特地从香港飞他过来。就平时我们在晚上的时候都有跟他就是玩几手这样子，就是顺便跟他讨教他平时到底怎样变成赌神，所以他就有教了我们一些牌技，他希望大家过年的时候呢也可以走气。
好一点，技术好一点。然后还有这次最贵的就是从美国呢请来了美国队长 Captain America 一起来参与这支 MV 的拍摄了。因为现在最近那个 Spider-Man 出来了嘛，就是档期都是给 Spider-Man 占领，所以美国队长是属于放假的状态。所以这次我们是联合几个国家的朋友，每个国家最贵的代表、最有价值的人一起来参与这个 MV。然后非常感谢这个各国的天王巨星来参与，就是蓬荜生辉啊，让我们的 MV 锦上添花。他的牙齿是要出来的，而且他嘴巴是开的，嘴你嘴巴关，要开，他牙齿是开的，开，哈哈哈。嘴巴打开，嘴巴。我觉得等下，比他再多一点，再多，再多，再缩小一点，对，缩小，对对对。大家好，我是姚明。很高兴这次明智导演呢邀请我来参加这支 MV 啊。本来住在休斯顿的退休生活啊，就是跟明智导演这么多年交情，加上众星礼聘，那这是来参与这个演出。跟明智导演这边切磋的球技呢，我觉得实在还有待加强。我想其实未来很多机会可以在场上过几招，这就是音乐跟篮球之间的交流，我觉得是非常合适的。那希望各位呢在过年期间呢都能开开心心，金虎年过个好年。这边也跟我的家乡中国的上海的家乡们说声新年快乐。大家好，我是来自新疆的迪丽热巴。这一次黄明志邀请我来拍他最新的 MV， 那大家也都知道我的价码很高，但是这一次刚好刚拍完一部最新最火的偶像剧《我是你的骄傲》，中间有个空档，所以来台湾玩玩，不然黄明志邀请不到我。哎，新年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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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跟你交换。好 ，Happy New Year，Happy New Year，Nice to meet you。我是金正恩·史密达，来自平壤·史密达。平壤都没有疫情，台湾疫情很严重。史密达，我觉得这次史密达的待遇，史密达普普通通啊，史密达没有以元首级来处理啊，还可以啦。史密达，你要多给我一点画面啊，不然准备核弹到你家，史密达。大家好，我是美国队长，我从美国来台湾拍这个很有趣的 MV， 很高兴能跟大家有机会一起合作。I can do this all day。同哈胜，大家好，我是赌神周俊发，很高兴参加黄明志的两只老虎。我觉得黄明志非常的厉害，重金礼聘我，平时我都不让他拍到我的脸，只要不是黄明志是我的好兄弟，我今天不会来参加他的 MV。 希望我这次拿的钱够多，可以帮大家发发红包，祝大家虎年行大运，恭喜发财，恭喜发财。这个应该算是我第三次跟 Luxy 哥合作了，他们有时候来人很多，有时候来几个人，不管来多少都好呢，我都每次都很 impress， 都很喜欢他们，因为他们很漂亮，很性感，身材很好，之外呢很专业，这个很重要。因为通常你找到很专业，可是你要找到身材又好又性感又漂亮，应该是比较难的。就东西讲两句，马上变，你知道吗？机动性很强，然后很会变通，举一反三。然后而且你叫他拍什么，而且不一定是跳舞，虽然他们是一个舞团，可是你叫他们做什么那些性感的啊，在地上擦地啊，好好贴一个春联，还可以贴成这个样子，好好擦一个地板呢，地板又干净，可是又有画面看，真的是很不容易，真的。大家好，我们是 Luxy Girl， 我是 Cora， 我是 Lilia。 这次呢在 MV 里面担任的是两只小老虎，那我们今天的工作就是帮忙打扫，还有贴春联。那 Lilia 你觉得比较有趣的是？那应该是打导演。打导演的什么？打导演的那个脸发展，你是故意的想要打多次一点。那一次是为了要打导演，所以一直故意 NG。我看你私底下彩排直接一次 OK。对啊，好像然后上去的时候就一直 NG， 然后一直打好几次。对啊，希望大家要支持黄明志的新年歌《两只老虎》。那
首《两只老虎》的歌曲的后面那一段呢，整段都是用英文来 rap 的。你乍听之下以为是什么英文什么打油诗，其实不是，它其实是中文的成语。里面有 100 get rich 就是一路发财， 22 and pair pair 就是双双对对， 3 sun open tie 就是三阳开泰。Four seasons also safety 就是四季平安， Five leg to four seas 就是五湖四海， Six six big smoothie 就是六六大顺， 72 kind of magic 就是72变， Eight angels cross the sea 就是八仙过海， The nine skies got pretty lady 就是九天仙女， Ten got nine leo very steady 就是十拿九稳， 100 fight 100 win 就是百战百胜， Thousand cups also no sleep 就是千杯不倒， Don't draw tiger draw dragon 就是不要画虎画龙，就是不要尾喉了，还有不要 horse horse tiger tiger， 做事情不要马马虎虎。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新年的虎年的贺词，就是 two tiger should make some win and add some wins， 什么意思呢？就是虎虎生风，然后如虎添翼。所以这首歌呢，就是由中文跟英文，可是又是中文的成语组成的一首歌。希望所有外国的朋友呢，可以听这首歌学成语。哎，所有工作人员来啊，外面还有人吗？也进来拍照呢。新年快乐！这个也是我从鸡年开始，鸡、狗、猪、鼠、牛、虎，第六年的动物的新年歌，就是我在写动物主题写的第六个生肖了。我还差六个生肖呢，就可以出十二生肖精选集，所以那时候就代表一轮，然后请大家多支持我的十二生肖精选集，在六年后。好，收工。你看没有人笑，你去拍没有人笑，看注意看没有人笑出来，这是假笑的，完全是他们在社会，你知道吗？他们练出来的假笑，你去仔细看每个人的表情，没有人笑出来。你看，你拍一下，你拍，这是我们的制片，他有笑，太黑了，太黑了，这也是江湖上就是训练出来的假笑，社会的洗礼。看没有人笑，看到吗？没有人笑，现在才收工，你看笑不出来，副导演小光姐姐。那笑不出来，笑不出来。是我们摄影师来，小李哥哥来，小李哥哥，你看他有笑吗？他有笑吗？没有笑，全场没有人笑。哈哈，收工，赞赞，这是社会，真的社会训练出来的。我明白，我明白，我也没有，哇，社会你开心吗？有力量，果然有力量，开心啊，开心，很开心啊，收工开心。那今年虎年最特别的地方在于，就是疫情看似好像要结束，然后大家蠢蠢欲动，很想出来玩的心情，也是这首《两只老虎》歌曲要表达的内容。那能够拍摄完成这支 MV 呢，除了要感谢我们的赞助商之外，我要感谢所有的工作人员。所有来参与的明星脸演员，还有我们邻居的老人小孩，还有 Luxy 哥两位大美女，那也请大家多多支持这一首我们2022的虎年新年歌《两只老虎》，耶！两只老虎，两只老虎，跑得快，跑得快，祝你一直没有烦恼，有一只金枪不倒，莫名其妙发大财真奇怪。两只老虎。输钞票，半夜不睡觉，是谁家？老天啊，波比哈利路亚，到底还要等多久才可以轰趴？一起飞吧，要飞去很多国家，才发现飞机都已经不见啦。Open tie, four seasons also safety. From five legs to four seas, six six feet and smoothie. 72 kind of magic, egg and just cross the sea. The nice catch for pretty lady, thank God nine leo very steady. 100 fight, 100 wings, 1000 cups also no sleep. Don't draw tiger, draw dragon or horse, horse tiger, tiger, two tiger should make some win and egg some win and big money. 祝大家2022